儿子，你看，你弟也是这样的。王毅老师，哎呀，要不要办？他那个这样的。不要了，不要了。嗯，过瘾了。我要不要去买？我要不要去买？我要不要去买？我给你买一条，不买，不买。哎，不用了，妈，你要不可以变色。好了好了，这就够了，好吃好刺眼。我就忘了美，要分析闺蜜，还有送你，你要加油，送你加油。啊，好嘞，你有在跑嘞？等一下眼睛看看。不错。哎，要爸爸要爸爸。哎，怎么这样？真的会很刺眼哦，所以要戴起来。阿姨上次来的时候就觉得很受不了，她那个出来的时候真的很刺眼。对，真的很刺眼。啊，你先拿起来，谢谢。等一下，自己用什么戴啊？刺眼。得要小牙，那个戴什么？可是这样根本看不好。没有啊，等一下太阳。好，现在我们刚才服务解说员为各位来解说完毕啦。啊，现在我们祝福各位演到来的最大幸运者。现在日出即将向各位来问早安。我们有带到相机的朋友们，现在可以慢慢准备拍照日出的镜头。很多旅客们来到阿里山五六趟哦，看不到一车晴空万里的好日出。今天每位进到阿里山一趟，尤其是国外的贵宾们啊，非常难得来到台湾最高点呢啊，来一趟都有机会看得到拨云见日的日出啦。各位，我们要确定日出向各位问早安啦。带相机的朋友们，现在可以慢慢准备拍到日出的镜头。现在我们日出刚出来这一刻，不会很漂亮哦。我们日出出来一定要大致离山在三公尺，正中沿标准时间是在6:45是最漂亮的时候。因为南投有12道山脉，每一道山脉会产生一道漂亮的光芒，就叫霞光万道，光芒四射，7道彩虹的出现。现在我们第一幸运先让各位来达成愿望，等一下我们日出离山三公尺的时间再为各位来报告第二大幸运啦。带相机的朋友们，现在可以慢慢拍照啊！我们等到6:45要看霞光万道，光芒四射，7道彩虹出现啊！好，现在我们就慢慢拍照了。OK， OK。哇，好帅！没有等一下啊，我们第二幸运日出后有本会的烟花蜜给各位，很难得走路的哈，一定要过去喝啊，脚都不会酸哈。啊，还有怪木啊，怪木提炼出来的精油，让各位进入啊森林里吸收分多精就那一种的，然后再看怪木。现在不行了，现在太强了，刚开始还可以。这样好，我们日出出来一定要大致离山在三公尺，正中沿标准时间是在6:45是最漂亮的时候。因为南投有12道山脉，每一道山脉会产生一道漂亮的光芒，就叫霞光万道，光芒四射，7道彩虹的出现。现在我们第一幸运先让各位来达成愿望，等一下我们日出离山三公尺的时间再为各位来报告第二大幸运啦。带相机的朋友们，现在可以慢慢拍照啊！我们等到6:45要看霞光万道，光芒四射，7道彩虹
彩虹出现啊！好，现在我们就慢慢拍照了。倒数第二大象。OK。看到吗？我等一下啊，我们第二幸运日出后有本会的烟花蜜给各位，很难得走路的哈，一定要过去喝啊，脚都不会酸哈。啊，还有怪木，啊、怪木体验村。真的会很刺眼哦，所以要戴起来。阿姨上次来的时候就觉得很受不了，她那个出来的时候真的很刺眼。对，真的很刺眼。啊，你先来，谢谢啊，我等一下。自己用什么戴啊？刺眼。得要小牙，或者戴什么？可是这样根本看不好。没有啊，等一下太阳。好，现在我们刚才副解说员为各位来解说完毕啦。啊，现在我们祝福各位演到来的最大幸运者。现在日出即将向各位来问早安。我们有带到相机的朋友们，现在可以慢慢准备拍照日出的镜头。很多旅客们来到阿里山五六趟了，看不到一车晴空万里的好日出。今天每位进到阿里山五趟，尤其是国外的贵宾们啊，非常难得来到台湾最高点呢啊，来一趟都有机会看得到拨云见日的日出啦。各位，我们要确定日出向各位问早安啦。带相机的朋友们，现在可以慢慢准备拍照日出的镜头。现在我们日出刚出来这一刻，不会很漂亮。